天冷出门可要记得保暖，不要感冒了。像马总统今天早上到中正纪念堂来出席医疗品质促进联盟的嘉年华活动，宣誓维护健康医疗品质。但是被发现他的喉咙不舒服，因为虽然马总统是穿着大外套，却2度咳嗽。被问到他是不是感冒，他说是因为冬天到，喉咙比较不舒服。一盟同心，点亮101。出席医疗品质促进联盟年度活动，马总统受邀担任点灯嘉宾，穿着厚夹克上台致辞。医事人员呢，尽管他们一天到晚在帮助国民增进健康，但是他们自己的健康有的时候也亮起红灯。才说要注重医疗，自己马上就咳嗽，抽奖时又忍不住。黄玉琴有没有在现场？第一声身份证的咳嗽咳不停，总统难道拼选举拼到感冒了？我喉咙一直有一点小毛病，冬天会得一点，还好。健康小亮红灯，转身又和医护人员交流保健经验，还秀出自己的器官捐赠卡。一向自豪身体健康的马总统，这回恐怕不敌感冒侵袭。民视新闻唐国南、简世峰台北报道。